那猫咪们一向都是举止高雅，但根据研究的显示，它们真的是高傲得不得了啊！任何一点事情，只要它们无法忍受，那么它们将无所不用其极地向你抗议，直到一切顺了它们的意为止。大家好，我是毛边，欢迎收看就是爱毛孩。身为铲屎官，有一个重点一定要知道，那就是猫星人其实对声音是很敏感、很怕吵的，不仅一丁点的声音就可能惊扰到他们，更别说是奴才的打呼声了。最近在网络上就流传了一小段有趣的影片，只见有一只小三花猫正为奴才发出震耳欲聋的鼾声而被烦得受不了。虽然最后我们并没有看到想要看的结果，不过网友们也纷纷笑翻的表示，真的很想要看到它赶快把它扒下去了。但是看到猫咪整个变成歇斯底里成这样，还不赶快线上罐罐吗？那样可是不行的哦。你们也有遇过打呼的猫咪吗？我是毛边，我们明天再见。